你们只要记住这一点啊。咱谢苗同学啊，我们的长城汽车，我们的国产车是历史上第一台到达这个地方的乘用车，就好喽。2025年3月28日早晨8点半，边防官兵再一次过来对我们进行了边防登记，距离欧亚大陆最东方的尽头越来越近，也就意味着距离美洲越来越近，所以边防审查也越来越频繁，越来越严格。等到正式出发，已经是10点10分了。约11时许，车队抵达洛里诺著名的洛林斯基温泉。我们现在在洛里诺的温泉啊，很著名的一个温泉在这边，也是全世界最东边的温泉之一了。但是这个温泉是整个欧亚大陆在冬天可以让你接受下去洗澡的最东边的温泉啊，就是普通人可以下去洗澡啊。因为其实欧亚大陆最东边的温泉是杰日尼奥夫温泉，但是杰日尼奥夫温泉没有那么暖和啊，比较冷那个温泉。不过我们去乌尔莲也会从那儿过，到时候带大家去看看。2019年我到这里来的时候，当时我出发之前脚受伤了，结果一路上呢我又背着很重的摄影器材，所以就很不方便。结果直到这里来了，泡了这个温泉，第2天连跑都能跑了啊！不跟你们开玩笑，这真的。作为多次带领客户造访此地的向导，我却是第一次在冬季体验这个天然的温泉。零下20度的严寒中，泉水蒸腾的热气与冰晶交织，形成梦幻般的氤氲景象。浸泡在温暖的泉水中，仰望澄澈的北极天空，这种极致的冰火交融体验令人难忘。45分钟后，我们带着满身暖意重新上路，向拉夫连加进发。这条我每次来到白令海峡都会途经的连接拉夫连加和洛里诺的公路，紧邻白令海峡，可以说是全世界最东边的公路，或者至少是欧亚大陆最东边的公路。夏季时我曾多次驾车经过，但冬季的景致却截然不同。皑皑白雪将整条公路装点成一条银色的丝带，两侧的洞源在阳光下闪烁着钻石般的光芒。有趣的是，这片在夏季显得荒凉寂寥的土地，在冬季反而焕发出别样的生机。北极的白色并不单调，它是最丰富的色彩交响，它包含了所有颜色的光谱，却以最纯粹的形式呈现，象征着至洁又暗含着极地的孤傲气质。中午12点40分，我们到达拉夫连加。作为整个欧亚大陆最东边的区域中心，这里的基础设施比其他偏远的定居点好很多。再一次的在边防站进行边防登记，下午1点去超市采购后随即出发。从拉夫连加湾，我们再一次进入冬季公路，全世界最东边的冬季公路。我们现在在穿过拉夫连加湾啊，通过冬季公路，从冰上面过去啊。以前夏天来都是从海上过去的，冬天呢这边走冬季公路就直接从冰上边就直接就过去了。今天我们的目的地乌尔莲是我们这趟行程最重要的目的地。4点40分，我们抵达欧亚大陆最东方的尽头杰日尼奥夫角。海峡中间的拉特曼诺夫岛已清晰可见。对于楚科奇相对常规的旅行者来说，前往杰日尼奥夫角最方便的方式就是坐船，这也就意味着绝大部分游客很难见到杰日尼奥夫角背后的样子，而我很荣幸地亲眼目睹了这东方尽头背后的模样。那儿就是整个亚洲最东边的陆地拉特曼诺夫岛，这个海岬是佩埃克角，这儿是杰日尼奥夫角，远处手指的方向便是乌尔莲。
在我身后便是广袤的欧亚大陆，一直延伸到葡萄牙的罗卡角。晚上7点，我们到达欧亚大陆最东边的定居点乌厄连。这是我的梦想，终于把它实现了。乌厄连是楚科奇原住民传统的定居点，自1958年以来，它一直是俄罗斯和欧亚大陆最东端的有人常住定居点。在1958年以前，欧亚大陆最东方的定居点是位于杰日尼奥夫角南端约7公里左右的杰日尼奥夫灯塔所在的，如今已经废弃的纳乌坎。当时位于拉特曼诺夫岛上的定居点，则是全世界最东方的定居点。这2个定居点于1958年同一时期被废弃。乌厄连村紧邻杰日尼奥夫角，位于乌厄连泻湖与北冰洋之间。我在以往的视频中不止一次地介绍过这个地方，相信我的老粉丝们对于这个地方都不陌生。2025年3月29日8点起床，这里的自来水系统颇为特别，水管中流淌的全是暖气系统的热水，使得晨间洗漱变成了一项需要技巧的挑战。我们昨天晚上在这里住的时候，也发现一个很神奇的现象，就是这个地方没有凉水，全是热水。而且呢，它这个水是很硬的水，而且它都是什么颜色呢？都是那种褐色的啊，然后很烫。你没有凉水，就是洗起来很麻烦，没法洗澡。洗脸的话呢，也只能说是在前面热水还没过来的时候呢，迅速的把这个身上你要洗的地方给它洗干净。11点55分，我们启程前往西边的因乔温定居点。此行的特殊之处在于，俄罗斯队友们计划从这里跑一场极地马拉松返回乌厄连。从乌厄连到因乔温的距离并不遥远，直线距离只有25公里，但柔软的泡雪让我们前行的速度并不快。中午12点05分，我们才到达因乔温。作为前苏联时期建立的定居点，因乔温的历史积淀远不及乌厄连深厚。不过，据当地居民证实，我们是首批自驾乘用车到访的游客。谢苗更是该定居点历史上出现的第一台乘用车。至于我是否是到访此地的首位中国人，我实在无法确认。不过村民们则表示，此前从未见过其他中国访客。嘿嘿，我们现在在因乔恩因为我们昨天不是到了乌厄连吗？因为我们的俄罗斯的伙伴们想在这里跑马拉松准备从这里跑回乌厄连去。这个地方距离乌厄连直线距离是35公里，刚才行车我看了一下，大概是40-50公里左右。他们准备跑回去然后我们就到了这个地方。于是呢，阴差阳错的咱谢苗同学成为了历史上到目前为止第一台来到这里的乘用车500是第2台。因为他们在我们后边关于因乔恩呢，这个地方历史我就不跟大家过多介绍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地方是一个前苏联时候建立的一个定居点，在前苏联时期曾经有一场巩固驯鹿牧民的这么一个行业的一个活动一个运动。在这个运动当中呢，建立了很多很多的定居点，包括我们之前经历的这个安德柳斯克诺呀包括这个比如说楚科奇的这个
聂什坎啊这些地方都是在这种运动中建立的啊，包括这个埃诺米纳埃诺米纳我不确定啊，我回去确定一下啊。总之呢，就是这个定居点呢也是在前苏联时期建立的，它并没有什么太多的历史啊，所以呢我就不给大家过多的聊了啊。待会儿呢我们要从这里开车回到乌尔连啊，俄罗斯朋友们从这儿跑步回去啊，嘿嘿。所以有的时候啊，真的是，有意栽花花不成，无心插柳柳成荫。你们只要记住这一点啊。咱谢苗同学啊，我们的长城汽车，我们的国产车是历史上第一台到达这个地方的乘用车，就好喽。由于很少有旅客来到这里，所以英乔温的小朋友对我们很感兴趣，尤其对我们的车。这些大城市里的交通工具对于他们来说是稀罕物，因为这个地方的通勤冬天靠雪地摩托和直升机或者是全地形车，夏天则靠船和直升机，乘用车压根儿就用不上。Китайская машина. Вам нравится? Да. Ну, я сейчас вам подарок из Китая. Да. Что это? 我给来参观我们的英乔温的小朋友分发了一些礼物后，下午1点整，我们离开英乔温，返回乌尔连。我们是历史上第一个开车到这个英乔温啊，中文叫英乔温这个地方的人啊，还不是俄罗斯人，不是中国人啊，因为这个地方它是不需要乘用车的。谢苗呢，我们现在这台车也是历史上第一台啊到达这个地方的乘用车啊。现在我们要离开这个地方了啊，因为他们的马拉松已经开始了，我们得先回乌尔连。A few moments later. 终于啊，我们现在又回到了全世界目前最东边的有人居住的村庄乌尔连啊。待会儿呢，我们要拍一点素材，因为必定呢，这个说话去了，你看，所以这个开车不能分心，知道吧？所以说呢，这个咱们待会儿要去给大家拍一些素材啊。必定来这个地方的人呢，尤其是中国人，其实并不多。4点20分，我们前往制作指路牌。在切柳斯金角的指路牌是我和庞总自己动手做的，而在乌尔连则由当地居民帮我们做好，我们只需要钉上去就可以了。而原因嘛，是因为乌尔连有居民，而切柳斯金角只有边防驻军和极地气象站的工作人员。第二天把指路牌拿到手上，我才发现成都的成写错了，少了一撇，本想让他们改回来，后来想想算了，就像和氏璧，不完美才是唯一的完美。傍晚5点45分，狂风骤起，弥漫着雪粒的空气变成了白色，能见度急剧下降，这才是东方尽头最典型的天气。前面的其实你要扶脚啊，高地都看不见了啊。这个才是这个地方正常的天气。我们到朋友家里做客，О, ничего себе. 这个是海象肉啊，但不是一般的海象肉，这个就是大家口口相传的啊，爱斯基摩人或者是楚科奇人他们吃的腐肉。我刚才闻了一下味道啊，其实有点像我们的臭豆腐啊。他们让我吃，其实我在国内我连臭豆腐都不吃的，这东西我实在是有点受不了啊。因为我本来就是一个鼻子特别灵的人啊，所以呢，这个他们硬要我吃，我待会儿看看我不吃，他们能把我怎么样？2000 years later. Запах, конечно, ужасный. Если не знать, что это, то вполне съедобно. 他俩都叫 Alexey 啊，
所以这个能吃，这个也能吃，哈。Максим, давай. 妈非叫我吃，吃就吃，怕个。看着啊，咱也有很多的这种黑暗料理，对吧？比如说臭豆腐啊这些东西。其实怎么说呢？这个味道跟我们的那个臭豆腐是很像的啊，但是缺了一根大葱。在这里，我向他们展示了福鼎白茶、红茶、绿茶，甚至花茶，他们都能买到。但中国的老白茶绝对是他们从未体验过的存在。外边刮着暴风雪啊，估计我们今天是走不了了。看样子沃联和吉日尼奥夫桥都舍不得我们走啊。我们本来原计划今天晚上要前往拉夫连加的，然后那边呢网络比较好，然后紧接着呢我要前往这个普拉维杰尼亚。但是呢，因为暴风雪的原因，可能这个计划就只能推迟了。所以呢，在这里呢，我们把从中国带来的这个白茶给我们这个整个欧亚大陆最东边的我们的朋友们尝一尝。因为白茶呢，可能走出中国这个国门呢，其实其他地方可能是相对而言比较少的。Give me dog. Я говорю, я бы его месяц заварил. Вкусно. 那什么阶段？Ого. 5 пачек. Да. И это вам. Это самый восточный. Уэлен, Лорина, Нутеп. Эльмен. Вам. Спасибо. И вам это тоже. Скотки. Иргайби. Кевек. Спасибо. И пивино. И тебе Сашу. Спасибо. Хорошо. И это спался. Моя. Якутск. Руслан. Рустам. Да. Ну, передашь сам. Передать. Сам Да, передашь. я сам? Да, конечно. Хорошо. Идем. Спасибо. 然后我们把茶给他们尝了啊，然后我说回去以后呢，我们会做我们这一次行程的定制的这个白茶，然后给他们发过来。白茶为什么在我们路上这么重要呢？是因为在这些地方它没有蔬菜水果，或者说蔬菜水果很缺乏，大部分都是吃肉，所以呢，对于中国人来说呢，肠胃是很难接受的。白茶呢，它第一个是含有这个维生素。另外一个它含有氟，对牙齿很有帮助。就是我们在路上的时候，经常没有办法刷牙所以呢，就是我们就经常喝这个白茶来保护牙齿。虽然有的时候牙齿也会变黄，也会变色但是到了可以刷牙的地方，马上把牙齿刷干净对牙齿是没有影响的。所以白茶是非常好的。后来作为回礼，他们还送了我一盒上好的红茶。刚才我送了他们一些白茶。然后呢，他们给我送了一盒红茶，就红茶在他们这儿呢是错的那一茶，是黑茶我给他们白的，他们给我黑的。巴西吧。在本次行程开始之前，许多粉丝委托我从这个欧亚大陆最东端的邮局寄出明信片。看没？这个就是整个欧亚大陆最东边的邮局了但是呢，很不巧的一点呢，是今天是星期六然后都没有上班，所以呢，我待会儿把这个明信片写下来以后呢，给我这个沃联的朋友，然后让他帮我给我的粉丝朋友们这个应该是
中国人第一次从这个地方的邮局收到明信片。再给大家看一眼啊。咱们今天是星期六，今天星期六啊，很不巧但是呢，事儿我还是一定要把答应别人的事儿一定要给人做到。待马拉松选手们归来后，我认真地完成了这项充满意义的任务。大家好啊，我现在是在整个欧亚大陆最东边的有人居住的定居点乌尔里安。本来计划今天晚上要前往拉夫连加的但是现在外边刮着狂风暴雪，我来给大家看一看啊。所以呢，今天肯定是走不了了在我们出发之前呢，收到了一些粉丝朋友们的需求要求我们或者说希望我们在这个全世界最东边的定居点的邮局给他们邮明信片但是呢很不巧，因为今天是周六，明天是周天，即便如果明天我们出发的话，邮局也没有工作没有上班的但是呢我是找了2个明信片可以看到这个都是楚科奇的。乌厄连的明信片是没有的没有找到，只有楚科奇的，上面写的是楚科奇一个北极熊的，一个是鲸鱼骨头的我呢现在呢就把他们的信息写在这个上边然后通过这个目前整个欧亚大陆最东边的邮局给他们邮过去。其中一个粉丝叫徐小倩另外一个粉丝叫田子毅都是湖北襄阳的朋友本来如果我今天要走的话呢，我是只能在走之前把这个东西写下来，那就这段视频我就拍不了了，写下来交给我在乌尔连的朋友让他帮忙邮了但是呢因为今天刮暴风雪，我们现在呢有一点点时间，所以呢我就拍一段视频把这个明信片把他们的信息写在上边。如果我们明天出发的话，我依然只能让我乌尔连的朋友在周一的时候帮我邮出去但是如果明天也是狂风暴雪是这样的天气呢，那可能我们周一的时候就可以把它邮出去，然后拍一段视频。好了，那我们现在开始吧。这个我也不知道你们谁喜欢北极熊，谁喜欢这个鲸鱼骨头，所以呢我就随便写了我就随便写了。因为在俄语里边呢，熊是个阳性单词，鲸鱼呢也是个阳性单词，所以这个让我有点为难那我就随便了那就北极熊的给这个徐小倩，田子毅的就鲸鱼骨头字写的不好不要见怪这个地方确确实实是不是特别方便。尽管在这个数字时代手写字迹已显生疏，但这份充满仪式感的传统通讯方式依然承载着最真挚的情感。刚才俄罗斯朋友叫我过去喝酒打岔了我一下，字写的不好不要见怪因为我已经很久没有握笔写字了。这一路上过来呢，给他们留言也是但是咱们不能因为一件事情做不好咱就不去做，对不对？至此，我们2025年的极地探险行程告一段落。冰雪路数专门走到全世界的偏远的角落，这里是乌尔连。
以后有时间再为大家更新回程的内容。值得一提的是，这一次其实我们没有原路返回，而是将车开往欧亚大陆最东方的城市，也就是楚科奇的首府阿纳德尔。关于这座城市，我曾经现场制作过视频介绍过，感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往前翻一翻。